金属用途十分广泛，环顾四周，我哋唔难发现生活中好多物品都系由金属制成。事实上，金属嘅应用唔单止受提取嘅难易程度同蕴藏量影响，仲同佢哋嘅性质有住密切嘅关系。而家就等我哋认识一啲普遍嘅金属性质同佢哋嘅应用啊！大部分金属表面都有光泽，例如金常用作制造首饰。大部分金属都好坚硬，例如铁常用作建筑材料。金属是良好的导电体，例如铜可以用来制造电线。金属是良好的导热体，例如铁可以用来制造煮食用具。金属是可剪的，即是可以压成薄片，例如铝经常用来制造薄薄的包装纸。金属是可燃的，即是可以拉长而不折断，例如铝可以被拉长至线状，用来铺设电缆以传送电力。很多金属都有高熔点，例如钨在非常高温下亦都不容易融化。一般来讲，金属都有上述的性质，但是每种金属的性质都各有一些差异。例如金比铁有光泽，钨较其他金属有更高的熔点。在以下的实验，我们会比较一些常见金属的性质。在这个实验度，你将会比较铜、铁和铝的强度、导热性、导电性和剪性。首先，我们会比较它们的强度。老师会向你派发一块铜片、一块铁片和一块铝片，它们的大小和厚度都相同。尝试用手屈曲每块金属片，按照强度递增的次序排列金属，然后我们会比较它们的导热性。老师会向你派发一根铜棒、一根铁棒和一根铝棒，它们的长度和直径都相同。如影片所示，设置实验装置，用蜡将大头针固定在每根金属棒的一端，然后用本身灯加热金属棒的另一端。金属的导热性越高，大头针越快跌下来。按照导热性递增的次序排列金属，跟住我们会比较它们的导电性。老师会向你派发一根铜棒、一根铁棒和一根铝棒，它们的长度和直径都相同。如影片所示，接驳电路，留意每次在转换不同金属棒进行测试的时候，两个鳄鱼夹之间的距离必须保持相等。金属的导电性越高，灯泡就会越亮。按照导电性递增的次序排列金属。最后我们会比较它们的剪性。老师会向你派发一个铜方块、一个铁方块和一个铝方块，它们的大小和形状都相同。用铁锤在钢板上分别敲打每种金属方块。
金属的剪性越高，越容易被打扁。按照剪性递增的次序排列金属。金属具有不同的性质，令它们适合作不同的用途。例如铝的剪性极强，因此适合用来制作薄薄的包装纸。铜是良好的导电体，因此适合用来制造电线。铁的硬度高，因此适宜用作建筑材料。